你是不是背着我勾搭我闺蜜了？你就是个中央空调，你就想温暖所有女孩的心。不是，芒果，你干啥呀？咋了又？你是不是背着我勾搭我闺蜜了？你这话说，谁没有？我可没干那事儿。我闺蜜都跟我说了，你们的聊天信息她都给我看了。他说啥了？你就是个花心大萝卜，你就是一个大渣男。你别这样说。你不是喜欢我吗？啊？怎么着？你现在换人了，换目标了，换我闺蜜了？没有，不是你误会了。我就昨天给你闺蜜发个信息，我问她吃没吃饭，她说没吃。然后我说我请你吃个饭，她说没时间，她给我洗澡呢。我说那我帮你洗吧，就没了。你还帮人家洗，你怎么那么好意思说出口这话呢？哎呀，你误会了啊！甭听你闺蜜那个瞎说。我为什么发这个信息呢？我是想通过你闺蜜，然后打听你的事儿。我主要是想通过她嘴里边，我了解你，我看你喜欢吃什么呀，你喜欢什么呀，对不对？我这不现在为了追你嘛，然后对不对？你说漏嘴了吧？我什么？我喜欢吃什么？我跟你处那么久，你不知道吗？你不挑食，你他妈啥我俩合作那么久，你不知道啊？你啥都吃，没有什么特别喜欢的呀？那你就是故意想跟人家说话。我没有。你真的是一个大渣男。不是你误会了，哎，你听我说，你误会了。你再说你闺蜜长那么磕碜，我也不可能喜欢她呀。闺蜜长得磕碜，身材那么好。啊，她就是身材好点儿，长得丑啊。对了，正好满足你啊！你喜欢身材好的。不是你身材也好啊。哎，我本来还想让你做我家上门女婿的，现在没戏了啊！你想去我都不会让你去了，好吧？就你这种人。我哪种人呢？我都说了误会，我就是为了打听你的事儿。你就是个中央空调，你就想温暖所有女孩的心。不是，这怎么你误会了吧？我就客套的，我主要就是在他嘴里边打听你的事儿，我就随口的客套说了一句请他吃个饭。我不信，你不要说了，好吧？你出去吧，我不想跟你说话了。别误会了，你看你怎么我没有误会什么？误会，我也没有怎么样，你干什么？没事儿，你离我远点，不要想摸我手啊！你误会了，你真误会了。我跟你闺蜜，我就是想问问你的事儿，哎，不是，我就说了，我说我请她闺蜜吃个饭，这就中央空调了啊？怎么的？我请女孩吃饭就中央空调了？太偏见了。